来继续来到这个合欢山，透早的温度零下2度7，一透早就来落米色冰粉。有袂少上山要看雪的车辆，因为这个涂骹面来结冰是来大塞车。透早要上山赏雪的车有够济，离武岭前6公里就塌掉了啊！有人开始挂雪链啊，有人用雪链啊登去，就咧吊车，车阵差不多拢无伫行，伫后壁等的民众规气落车耍雪。等一下，塞车的关系，然后就很无聊，所以下来一堆雪人，不然也不知道干嘛。几点出门？我们凌晨12点出门。12点，他有遇到塞车还是什么？有啊，上来的时候会卡。为开始塞车的所在到武岭，足足爱塞1.5钟。进一天停伫山顶的车，钣金拢有一连真高的冰，强要看无本来的雪水。连停车场乌多摆一暝尔变成冰缸，袂输是冰雕的乌多摆，像这安全帽啊、甲枪花顶，甚至佫会使看到结冰的冰条，画面有够咸。有车外目结冰，窗门无大开，勉强驶落车。乌多摆挂雪链啊，勉强佫会使行。轿车虽然有挂雪链啊，也不过因为落架，伊原无多控制，看起来真危险。一直下来，这样更多，对不对？哎，对。合欢山透早温度才零下2度7，透早佫落米雪。其实较早合欢山落捌是除夕圣地，出名的球评赵明锦，佫伫面册顶面抛出当年因老爸伫合欢山除夕。四界拢是落雪珍贵相片，合欢山甲银白世界魅力，好人会想要去体验。